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日4月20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先一开始来关心方面接近，咱全台湾对昨下晡开始单雷公上大雨，台中的大雅、文雅里一寡所在，因为单雷公造成2000多户停电。伫昨8点的时已经修理好势，全部恢复。若新竹的竹北嘛，因为单雷公伫昨7点外的时，害6个变电所害去，即马是造成2000多户停电。刚开始大概有2035户左右停电，那经过同仁的抢修，目前大概还有680户的用户停电。那我们预计在11点之前会全部恢复供电。台电是表示，因为落大雨加上单雷公造成开关害去，新竹的竹北市有2000多户停电。台电赶紧去抢修，是一直到半暝啊，也阁有685户失电。台电的人员透暝拢无休困，目前拢已经修理好势，电拢已经来啊。受方面的影响，北部昨昏要暗开始单雷公落大雨，若当咧欠水的中南部是爱等到今仔日雨才会较明显。中南部嘛会出现局部大雨，也是短时间的强降雨。开里路的汽车车顶拢开开，因为雨势伤大，看无啥清楚。方面接近北部新竹这个所在19日时陆续来落雨，风也真透。ям过南部若是要落雨，也搁等一下。凡是大旱之后，很可能都有大涝，因此呢，就从明天的这个雨量，可能上修到300公里的这个短延时强降雨，甚至暴雨。认真听简报，台南市长吴一铁19早起视察归林，南十分洪排水工程，了解当地洪水的状况。因为20方面会对北往南影响全台，中南部落雨尤其明显。可能出现局部大水雨，也是强降雨情形。台南的雨量有高上修到300毫米。没有下雨啊，所以说土壤都是干的哈，所以说它首先要先能够吸纳这些的水分，过饱和就会形成的所谓的地表的径流，就会产生一些的灾害。专家讲，可能造成食物拢打气，落雨真严重，可能甲排水都塌掉咧。落雨时阵会造成灾害，为此赶伫落雨进前，各用市环保局出动专门的车，先甲烂土吸起来了后，再冲水，确保排水系统有通。水利局较土起啊，进驻公站的扣水池，甲积掉的土甲清空。针对于这个滞洪池跟一些防汛设施做一些清理的或者是清淤的动作，然后以防我们汛期到的时候，可以让它达到滞洪的部分。这波春雨有可能落较济雨，希望使落伫个较欠雨的所在，会用解除开花，以个未造成灾害。记者综合报道。同齐关心天气，今仔日锋面通过，所以咱全台湾的天气拢无稳定。伫咱台湾的西半部、东北部有阵雨，也是雷公雨，嘛有可能会出现短时间的强降雨。乡亲爱细致向上大雨。咱同齐来看分图。气象局伫透早有发布大水雨特报。受方面的影响，今仔日苗栗、台中、彰化有局部大雨，也是大水雨。台南以北、澎湖嘛有机会出现局部大雨。乡亲要出门就爱细致向上大雨单雷公。这款激烈的天气，住伫较低所在嘛爱有风积水甲淹水。温度的方面，因为雨来，所以转做乌阴天，天气拢较凉。北部的温度是21度至25度，中部22度至25度，南部是23度至26度，东部是23度至26度，外岛是18度至15度。另外，根据水利署的统计，到昨暗6点为止，全台湾的水库拢有集水，有加272万吨，而且拢是入伫中部的水库较济。若今仔日落雨的范围会较宽，全台湾的水库拢有发动会当止水大。来关心当年的4月至6月，马祖是真够大忙。昨昏早起，南竿机场就因为大忙，飞行机无法度飞，加上前一天机场阁无开，无坐着飞行机的旅客拢去遐等，看敢有位无？有一寡人是走去港口要去坐船，也毋过发现讲，即马是马祖旅游的大月，船票早就卖了了。南竿机场候机室四界拢是旅客，真侪旅客等保位受到大雾的影响。19早起，南竿机场飞行器无到飞，航班取消也是延后，一等到这个中昼天气较好，机场才重新来开放。我早上8点就到机场，结果一直等了好几个班机都没有飞。对，本来是12点的班机，我等到大概2点的时候才起飞。早上8点之后有三个飞机班次都停飞。
对对对，所以现场有人就是吃中午的便当，因为刚好跨过中午的时间。有旅客讲，前一天早起，南港机场也是拢关起来，真侪班机拢取消，就自由行的旅客因为无飞机通坐，转往南港的福澳码头，想要坐船返来台湾，无想到拄到看蓝色目屎旅游大街，船票早就拢卖完咯。排不到，因为候补都70-80位，所以好像也没机会。听说候补5位就没了。连线天气无好，连江县交通旅游局甲总公司参详，18其实已经加开2班来回台北港甲南港的南北之星客轮，总共592个座位，运送旅客。绿马座最近变员工，交通确实看天食饭。交通旅游局讲，每年大玫瑰节拢会看情形加开船班。如果雾锁机场的时候嘛，其实我们的5000吨的这个去基隆的船舶，大概是可以输运大概500个人左右了。500吨往台北港的有2艘嘛，大概是600个人，所以大概是1100个人的这个出去的这个量。交通旅游局分析，最近的船票确实是一开卖就拢卖了了。那航空甲海运班次拢正常营运，每天上最会使运送2100位旅客。把机场关起来，启动海运来支援，相关会使运送1100位旅客。加上6月开始加入航线的新大马轮载客数，更增加100多人，渴望过工就使消化所有滞留的旅客。记者综合报道。加向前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咱台湾诈骗真多，检警咧抓诈骗，检警办案会用烟花车来定位，找讲诈骗的机房，也有信号。杨国说，因为这款假死无证据的能力，警方伫2015年有所动烟花车去定位，有抓到诈骗集团4个人，这4个人嘛拢互移送法办，互起诉。也毋过到法院的时，咱台湾高等法院经一审伫昨昏是驳回检方的上诉，认定烟花车侦测的目标定位这手机拢无法律的授权，所以等于是无证据的能力，必须检方证据不足，判这4个歹徒无罪确定。来关心自由时报。社群平台投资诈骗的广告嘛是真多，为着要预防，金管会有表示，顶礼拜因为分别向 Google 和并且的母公司 Meta 通报需要审查甲广告摕落来这案件 ，Google 是完全拢无回应，无摕到半件，那 Meta 甲广告摕落来案件嘛是无到一半。来关心联合报。有一个60岁姓林的查甫人向朋友投讲，伊要管教囡仔，禁止10岁上生啊，唔通酷耍手机啊。也毋过囡仔就是歹教事，竟然摕酒精甲老爸灌目睭。这老爸管袂顶当，真刺心，留落来1万块了后，全失去联络。警方接到失踪的报案了后，去处理问，这2个囡仔顾耍手机啊，嘛无要无紧。警方即马当在找人。继续来关心发生伫2015年北仙乐园的顶部烟雾爆炸，造成15个人死亡，400个人受伤。消基会协助98个受害者甲罹难者的家属去拍官司，要求爱赔26亿。官司拍超过6档，伫昨昏第一批的民事团体诉讼宣判，法院是判讲主办单位万式创意也有瑞普国际公司爱赔4亿588万，若北仙乐园唔免赔，因为金额是差伤济啊，所以消基会即马讲一定会上诉。当然，他也没办法。将普罗山的医师苏爸爸囡仔伫北仙尘爆当中死亡，已经过几多年啊，早就惯死甲悲伤藏伫心内。啊，毋过伊每一个字句拢充满思念，甚至半暝想到，也是会悲伤流目屎。孩子走了，他永远不回来了。睡觉的时候辗转反侧，男女成名的时候也会。2015年北仙尘爆，各界拢关心，有15人死亡，400多人受伤。消基会协助98个受害者甲罹难者家属提起团体诉讼，向活动主办方万式创意甲瑞普国际，也甲迄个时阵担任北仙乐园的业者，求赔偿超过20亿。第一波民事团体诉讼伫19宣判，士林地法院认定万式创意甲瑞普国际应该赔偿拢总4亿588万外，北仙乐园是唔免赔。要从这个吕中举这边呢，从民事上来获得一个强制执行的一个求偿，有它的困难度的了哦。但是不管怎么样，我们觉得这样一个判决的金额呢，跟我们的这一个请求的金额是有非常大的落差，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是这一个部分可能是没有办法来接受。主办活动的负责人李宗杰已经依照业务过失致死罪判刑5年定案，2019年入监狱服刑。
这件团体诉讼官司来去已经拍超过6年，即马才有一审判决。不过法院认定北新农园敢若是提供场地，唔免负赔偿责任，互因无度接受，讲要搁上诉。消基会另外协助337个被害人求偿72亿的第2件团体诉讼，目前也搁伫士林法院审理中。但是士林地检署核发的犯罪被害补偿金，目前累计有4亿9千多万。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中江科大，甲来咱台湾读册乌干达的一寡学生派去工厂做粗俗女工。监察院伫昨昏公布调查结果，嘛针对前苗栗县的罗清处处长彭德俊、前副处长杜英辉，还有2个现任的科长杨文东甲李明峰这些官员通过弹劾，专案即马会送顶届法院去审理。中华中州科大去年予乌干达外国学生囡仔投诉，以高额奖学金加高科技实习这个宣传，去因16个乌干达学生囡仔申请来台湾读册，后来煞人送去苗栗县的工厂做工。中华检方去年底对学校、中介业者甲苗栗县政府移民署官员拢总10个人，依照人口贩运防制法，也甲贪污治罪条例等真侪罪嫌提起公诉。监察院19完成调查，认定涉案的苗栗县罗清处等4个官员严重影响公务人员清廉形象，损害政府的名声，所以通过弹劾案。正副处长都说他们是信赖这个2位资深科长的专业把关，正副处长都说他们2个只是第3层的核稿人员。那如果我们政府的体系是这样子，那你觉得这怎么对得起人民的纳税权？这些官员分别是苗栗县前罗清处长彭德俊、前副处长涂英辉、罗岗服务科科长杨文东甲罗主管的科科长李明峰。苗栗县政府是讲，彭德俊、涂英辉、杨文东3个人送考绩会，拢已经记过处分在案。彭德俊、涂英辉第17调整委员会主管职。彭德俊处长跟涂英辉副处长，我们日前已经调整为非主管。那处长、副处长跟科长，我们在之前也完成了考纪委员会的作业，记过处分在案。那我们尊重监察院的调查报告。我们这边没有什么回应的，我们尊重，我们尊重。监察院认为涉案的官员有长期暗号放目属下独立厂商，时间压力限缩调查这个代志。当事人甲县政府是讲尊重监委调查结果，专案要移送顶届法院审理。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朝鲜半岛局势紧张。北韩的媒体伫昨昏曝光，北韩第1粒军用卫星已经打造完成，会按照时程来发射。日本是表示，如果真正发射，会对日本造成威胁。北韩官方媒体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表示，北韩第1粒军用间谍卫星已经制造好势，并且只是照日期发射，但是并无讲是多一天。金正恩19顺时过国家航太发展机构了后宣布，已经下令发射1粒军用间谍卫星。这粒卫星将会当收集包括日本加南韩的国防资讯。日本官方长官松野博希对此表示，就算北韩讲是卫星，不过若是利用弹道飞弹或者是弹道飞弹技术发射，就是违反联合国安理会决议，对日本的安全保障来讲是重大破坏的行为。伊也批评北韩的行为对日本地区加国际社会和平安全造成威胁。日本无法度容忍，会继续收集相关情报进行分析。南韩的学者讲，美韩峰会后礼拜就要举行，北韩是想要得到上大政治回应。It appears that Kim Jong-un has determined their technological readiness to deploy a spy satellite and may launch it before the Seoul-Washington summit to get the biggest political response out of it. 北韩顶一遍发射火箭到太空已经是7年前的代志。迄当阵发射1粒观测卫星进入轨道，专家预测这边发射卫星是升级版的，将会号名叫做“光明星5号”。公司新闻张伟林将建讲评析。苏丹的内战战果刚了后，伫昨昏，武装团体快速支援部队和政府军是达成共识，讲要停火停24点钟。就算快速支援部队 RSF 加政府军2边拢宣布，19暗6点开始连续停火。不过，首都克图姆也是一直听到爆炸的声音，加看到大火。伫前一天18，同一日时间同款的宣布，不过双方也是同款继续战斗，将对百姓冒着性命危险逃离家园。无走的人拢美丽的厝内，就算这边无通食，也唔敢出门去买。Ceasefire honestly
we're in doubt about it as citizens, and no one really feels that they'll really keep up their ends of the bargain, both sides. I've witnessed military helicopters and planes flying around. 这么人伫咧克土木的医生联合会秘书长阿提亚讲，停火协议生效了几点钟久来，情势有较缓和，市中心有一寡零散的冲突，也无法度保证医护人员甲救护车出动时阵袂有危险。病院因为战争受损，医护人员身心拢真忝，医疗用品也即要用掉啊，有真侪士兵抢商店、抢过路人，有外交官甲人道救援者无法度离开。Even if you can make it through all these checkpoints and through bands of criminals or RSF or anyone that wants to appropriate what you have. 聯合國講，伫咧過去5天有要甲300人被殺害，不過死亡人數可能會更加多，因為路也有真濟屍體無人處理。這嘛國際社會對蘇丹的內戰攏無在調，美國國務卿布林肯甲已經變面的兩邊的軍頭，現任政府軍總司令伯罕，也有 RSF 的大家樂通電話。支持蘇丹政府軍的埃及，一個甲 RSF 關係密切的沙烏地阿拉伯甲阿拉伯聯合大公國，攏希望雙方互相體諒。公司新聞吳文玲編輯。法國政府推動年金改革，即馬示威的抗議甲罷工是也未收煞。有一個佇法國互人號做法國之都人的一個查甫人羅伯特，三方就親像安尼，佇無安全任何裝備的情形之下，爬起哩38層樓懸，看落是真恐怖。目的伊是要反對年金改革，伊嘛要要求法國總統馬克宏趕緊進行。拢无穿任何安全裝備，外號叫做法國地圖人的羅伯特，跟他用手就開始爬這棟外牆攏是玻璃的商業大樓。伊要到61歲啊，講要行冒險生命行動，支持伫咧路的抗議年金改革的民眾，叫馬克宏趕緊爭取起來，卡達實地。49.3, c'est l'arme magique, hein. Tout le monde est contre, allez, on fait passer en force et puis tout va bien. Donc en fait, ce que je souhaiterais dire, c'est dire à Monsieur Emmanuel Macron de redescendre sur terre. 羅伯特骹手正溜咧，看伊打一個扣一個，雖個爬幾落層樓起嚟，不過38層樓懸，也是會替伊擔心。法國年金改革法案伫最近正式生效，法國公民的退休年紀自62提懸到64歲，真濟所在攏有遊行示威，羅伯特要站出來參加。Un ras-le-bol des Français. Hein. On est dans une conjoncture extrêmement difficile où tout coûte une fortune. 羅伯特過去就爬過全世界各地真濟有名的大樓，包括台北101、杜拜哈利法塔，一個法國的埃菲爾鐵塔。但是其中有真濟是無經過申請的非法行為。伊講年金改革通過，表示伊也會繼續爬懸樓爬真久，才有法度退休。記者綜合報道。美國紐約曼哈頓有一座立體停車場，拜二的時熊熊倒去，轎車嘛攏對咧落落來。放棄的時，附近的民眾佫叫是發生地動。警消佇內底有找到6個佇內底做事的工作人員，找到的是有一個已經不幸死亡。放塌落來見到請一陣白煙，內底所停的車，規個車頭掛佇邊啊，位頂懸看落來，幾條台車卡佇個筆旁的塗骹，真危險。紐約曼哈頓下城一座立體停車場，當地時間10日熊熊塌落來。停車場的地板為4樓塌落來到地下室。There's like a large noise and a big rumbling, and then we all got evacuated. My loft butts up with, the garage, and yeah, and part of my wall is gone now. 紐約市政府緊急派人救援，佫找到掉佇內底6個工作人員，不過其中一個人不幸死亡。We have 6 patients. There were 6 workers. In the building at the time of the collapse. 4 of them have been transported to the hospital in stable condition. We have 1 patient that has died, and we have 1 patient that refused medical attention. 因為放塌的停車場真無穩定，消防人員只好為事故現場撤離，改用機器狗甲無人機繼續敲錘，確保內底無人。佫勘查附近的建築是毋是有倒塌的記錄。紐約市的官方記錄顯示，這位停車場有真濟間違規的記錄，當時建築老舊，消防局初步判定可能是因為結構問題倒塌，不過詳細情形也需要進一步調查。公司新聞徐婉玲編譯。今仔日國際上還有啥物大代誌？甲鄉親咱同齊來看世界。
今年 APEC 会议是由美国主办，21个联邦众议院的议员最近有联署，写配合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讲咱台湾对区域的经济是真重要，而且有真大的贡献。爱美国邀请咱总统蔡英文去参加11月份的领袖会议。继续关心英国的《卫报》有访问英国的外交大臣，访问的内容是重点是咧讲英国和中国的关系。伊表示，伊完全无同意台湾海峡算是中国的内政，嘛强调爱和平来解决台海局势，避免台海发生冲突，因为台海和平才是全世界的利益。继续关心联合国19个时有对外公布世界人口的报告，嘛显示讲印度的人口咧要赢过中国啊，印度会成做全世界人口上济国家。按算伫今年中，印度的人口就会达到14亿2860万人，会比中国加300万人。继续关心美国在台协会新的主席罗森伯格来咱台湾访问，要来访问1礼拜，伊是要来提升咱台湾和美国双边的关系。针对中国对台威胁直直咧增加，美国的印太司令阿基里诺伊是强调讲，伊的责任就是阻挡这场冲突，美军嘛已经做好准备。美国在台协会罗森伯格主席。美国在台协会新任主席罗森伯格上任了后，头一届来台湾访问。罗森伯格是美国外交甲国安事务主任官员，历任国务院甲北京国安会真侪项重要职务。月初伫总统蔡英文出国访问过境美国期间，嘛是专程陪伴。伊即届伫台湾1礼拜，要提升台美全方位的密切合作关系。Taiwan is a valued friend and important trade partner and is critical in maintaining peace and stability. 尤其美国更是台湾共享民主自由价值的坚实伙伴。拜登政府上任以来，多次重申台湾关系法以及6项保证，也9度的宣布对台军售，坚定支持台湾强化自我防卫的能力，并且共同守护区域的和平稳定。最近强军一直扰台，20日美国伫珠江口部分海峡举行军事演习。除了这以外，中国嘛利用假消息者的认知作战，持续对台湾发动攻势。美国印太司令阿基里诺伫国会听证会坦白讲，中国对台军事威胁一直增加。虽然无愿意要强军攻台可能时间表，不过美军已经做好准备，通因应任何突发事件。For me, it doesn't matter what the timeline is. The Secretary given me this mission today. So I'm responsible to prevent this conflict today, and if deterrence were to fail, to be able to fight and win. 美国国防部印太事务首席副助理部长罗伊尔嘛表示，无预测未来的侵略不是伫眼前，也毋是未当避免。美国会依照台湾关系法，确保台湾会当自我防御，并了解所面临的威胁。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即马伫南美洲唯一的友邦巴拉圭4月底时，伊要举行总统大选。在野党的候选人艾里格里已经对外表态，讲准讲互伊选调，伊会和中国建交。咱的外交部是表示，未来无论是向当选，咱台湾拢会和新政府来合作。也毋过，咱台湾绝对袂用金钱外交去和中国竞争。巴拉圭4月底就要举行总统大选，在野党的总统候选人艾里格里进前就捌表示讲，若选赢会考虑和中国建交。接受路透社专访的时阵，伊阁讲，过去60年来，巴拉圭为了和台湾维持邦交，黄豆牛肉无法度出口去中国，但是台湾互因的利益阁无够。Y vamos a resolver en base a los intereses nacionales y también, por supuesto, en base a nuestras alianzas en la política internacional también, por supuesto. Pero las relaciones actuales son insuficientes. Nosotros tenemos una posición crítica a lo que hoy tenemos. 巴拉圭是全球第6大的大豆生产国，其中大部分拢用伫出口，嘛是主要牛肉的供应国。外国媒体报道讲，巴拉圭大豆的出口目前是无妨扣税，有正悬的竞争力，但是调伫和台湾的外交关系无法度去中国市场。但即马艾里格里和执政党红党的候选人潘尼亚民调是差不多，潘尼亚讲会和台湾维持邦交。No vamos a subir los impuestos a los emprendedores, ni a las empresas, ni a nadie. Porque los emprendimientos generan un gran impacto en donde se instalan, traen empleos directos, seguridad social. 外交部有信心，不管任何政党候选人当选，都将持续与巴拉圭的新政府携手合作，
巴拉圭是目前咱伫个南美洲唯一一个友邦。最近咱才拄和洪都拉斯断交，外交部强调讲袂和中国去比用钱买来的外交，两国的关系嘛无应该变作敢若是咧化价共款，会和友邦去做各种合作援助的开发计划，直接帮助因的政府和人民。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七大工业国集团 G7 的外交部长会议已经结束。在联合声明当中，有特别强调对中国的挂虑，嘛强调台海和平的重要性，甚至嘛支持咱台湾去参加 WHO 世界卫生大会。咱的卫福部长施瑞元表示，这就代表咱台湾的医疗受世界肯定。26暗时开幕的 G7 外长会议，28暗时在日本中野的钦泽迪顺利结束。这个代表是联合发声明，指出讲俄罗斯对乌克兰是继续作侵略战争，和国际体系受到重大威胁。各国嘛对中国是感觉真烦恼，表态台海稳定对国际是真重要，因为法治自由、国开放的国际秩序 ，G7 会做伙行動。さらに国際社会の安全と繁栄に不可欠な要素である台湾海峡の平和と安定の重要性，これを再確認をいたしました。一个中国原则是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定海神针。要真正维护台海和平，就必须明确反对和制止任何台独行径。虽然讲中国回应 G7 态度是真硬，不过 G7 的成员同款伫闭幕声明内面讲到，伫国家地位不是必要条件的状况之下 ，G7 是支持台湾用观察员的身份受邀请来参加世界卫生大会 WHO 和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技术会议。对这卫福部长施瑞元是回应讲，咱对这是感觉感谢，嘛代表讲世界先进国家认可台湾伫卫生医疗方面的成就。如果有机会的话，那就跟过去不是把它归类为理念相同的国家，但是事实上，那他们也有参与到这些国际的组织里面的，那跟他们多一点接触啊，甚至有机会的话邀请他们到台湾来。卫福部接落来嘛会伫5月后半个月带团去 WHO 视察，包括民代和国内相关的医疗团体拢会做伙去。施瑞元讲，这嘛是医疗外交的一部分，需要长期累积。今年希望讲，阁下出一大步来争取国际支持。记者综合报道。前线直接看，来关心空显出版社自然科学课本内底写华文的土豆，讲这是马铃薯，因为这是中国的用语，伫咱台湾有引起侪讨论。出版社是发出声明表示，课本的编排是为了要学生囡仔了解一种物件有几哪种讲法。那这个事件嘛，引起大众咧关心，讲即马真侪少年因为用网络、用社交软体看影音，开始伫日常生活内底拢会用一寡中国的用语。这对咱台湾文化发展会造成什么款的影响？同齐来关心。空显国中一年下学期的自然课本写华语的土豆就是马铃薯，引起侪讨论。看教育部的词典，土豆确实有收马铃薯的意思。教育部长潘文忠也出面解说。主要分成2大类，一个就是适合在中小学学生学习或教科书编订，另外一个是比较适合做学术研究。出版社这边所引用参考的是这个比较属于研究型。这个事件也让人关心，部分台湾人开始以视频代替影片，质量代替品质等等，以中国用语代替台湾惯习用语。这些小朋友现在接触抖音什么之类的，就其实都知道这些，所以没有必要这么较真。有时候讲中国用语的时候是一个幽默的感觉，我会觉得蛮好笑的。还是要区分出来，哪一些是台湾，哪一些是中国。不同学生对中国用语的接受程度拢不同，学者表示，台湾甲中国拢接使用中文，难免会受到影响。虽然两边的用词一定互相影响，但是为了文化主体性，确实有需要区别。中文毕竟是即马台湾上普遍的语言，中文的用词甲中国要哪区别吼？其实讲是真困难，至少爱做到动中求异。教育部即马有词典吼，伊即马词典伊上无嘛，踮咧词典顶悬讲会清楚讲这是中国的用词。
学者指出，语言是文化上重要的载体，但是台语会使伫台湾普遍，语言参中国有分别，自然较袂受到影响。但是这也牵涉台语爱正常化，真做日常生活当中的语言。学者建议，政府会使成为公家单位，自然提供多母语服务开始。记者郭长随台北报道。咱国内不时拢会传出客运车司机防糟蹋，互人客乌白马，也是起骹动手。昨昏六大客运车工会的理事长就召开记者会，谴责这款暴力行为，嘛呼吁政府爱守法，互客运车司机会当到防护措施，建立通报机制，确保司机的安全。没关系，你也讲脏话了，好不好？我讲脏话是我的习惯。我不打你，我不打女人也是我的习惯。我也很想。今年2月，现场的计程车司机半暝继续开车上路接单，想要到车顶酒醉的女乘客却凶凶骂伊，甚至甲伊拍，造成伊的面部有真侪刺伤，甚至对开车心内产生会惊。收入已经就为了这个事情就应该少了1半以上吧。对，然后心理上的恐惧，晚上睡不着觉。我们是计程车司机，不是行动沙包。对，我们凭己之力赚钱，不需要受到这种暴力、对辱骂，甚至是殴打。向外界发声，唔通阁将计程车司机当作行动沙包对待，因为计程车司机被拍或者是不当言语骂事件，差不多逐工拢有。为杜绝同款的事件去发生，六大计程车工会理事长19早起开记者会，谴责乘客暴力行为，同时呼吁政府相关单位应该针对计程车司机的人身安全做出预防和处理措施。交通运输业的这个管理规则里面还没有这样一个法令，让我们司机朋友可以自行安装这个防护措施。那目前如果是安装的话，可能会检验会不通过。我们希望修改这一方面，让司机朋友可以来安装这样的防护措施。计程车工会呼吁政府除了爱赶紧修法补助计程车司机合法安全保护措施，警政单位也建立刑事通报机制，将预防和阻止交通工具暴力事件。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简介来看，乡亲，你对台北的放假是什么款的印象？2023年放假国际舞蹈节4月1日要起过，小连续3天会邀请国内外42个团体伫放假16个空间进行74场的表演。所以对这个礼拜5开始，放假就当成做一个大型的舞蹈舞台。一口气邀集了10几个国外的策展人，然后超过10个的外国团队，那跟台湾的团队相互辉映。其实我觉得最大的效果是想要让大家知道，外国虽然有很多很厉害、很有趣的团队，可其实台湾也不差。那利用这样子的差别比对，会发现其实台湾很美好。主办单位邀请真侪国际艺术家来咱台湾表演，除了会伫艋舺的文化基地演出，嘛会伫艋舺的北溪寮历史街区、新富町文化市场，也有艋舺真重要的地标龙山寺头前的艋舺公园来演出。艋舺国际舞蹈节邀请国内外42个团体会伫艋舺16个空间来表演，有美戏、有现代舞、有剧场，多元的演出，要互国内外表演团体伫艋舺互相教舞、互相交流。继续来看，伫中央研究院近代史的研究所内底有一个特聘研究员，伊是美国人，伊号做康爸。伊主心咧研究咱台湾的王爷文化，甲王爷文化国际化。顶一日佫得到咱教育部的学术奖。伊对王爷的信仰真热情，毋但深入研究，佫积极咧推广，连伊的外号人嘛甲号做王爷。你看到这个，他们不讲话的了，然后那个脸就非常恐怖哈。现家己的册，中央研究院近代史研究所特聘研究员康爸，毋但热爱王爷信仰，外号嘛号做王爷。伊讲头届接触这是40当前伫台南西港的小王船，迄时互伊印象真深。党基啊，在那边打着流水，还有道士啊，这个塞公啊，还有那个还有烧王船，我就觉得这个是台湾人以前面对疾病的一个应变，所以我就是想要研究这个历史的转变。
王爷是台湾民间重要的信仰，康爸因为对疾病甲人类历史有兴趣，发现王爷了境是一个忏悔仪式，嘛因为有兴趣，注心投入研究，嘛捌去屏东东港做田调，甲在地顶头博感情，除了学台语，嘛对咧啉麦仔酒，甚至爱啉金门高粱、食海产蛋。比台湾人更较有台湾味，伊嘛认为其实台湾的文化，咱少年辈嘛真支持。现在台湾年轻人也开始对他自己的家乡啊，开始有认同感啊。你不要以为以前的年轻人懂，他们也不懂啊哈，大家都是惯习啊哈，时间到啊哈，爱参加啊哈。他以宏观的角度探讨宗教与司法的相互影响。不只是台湾竞赛，嘛像台湾人，近日伫教育部所举办的奖项，康爸对行政院长陈建仁手中摕到学术奖，因为伊将台湾宗教信仰带去国际。这位美国籍的教授笑讲，会当伫台湾做这种研究，真正是甲王爷真有缘。记者台北小凯台北采访报道。建国中学一个学生囡仔，号做郭文凯，伊得着罕见疾病，脚甲手的筋脉萎缩，出入不方便，是拢坐轮椅。毋过，这个囡仔真介意耍厨房，介意这项运动，阁会专工用英语来做影片，分享伊练习厨房的过程。即马学校嘛推荐去参加这一届的总统教育奖，目前已经通过初审。Hey guys, I'm Kevin, and I can't stand up, and this is how I skateboard. 看起来这场面是顶一种和人无共款的自信。17岁建中高二的学生郭文凯是透过这支家己录的英语影片，向国际朋友是分享伊上爱的厨房运动。得到罕见疾病的郭文凯，出时还未满1岁就开始发病，干来当坐轮椅嘛，未影响到伊这么介意厨房运动。其实我个人认为，滑板它跟其他的球类运动，例如说羽球啊、桌球啊，不太一样啊。因为滑板有点像是跳舞，它是一个美感来判断的运动，就自己开心就自己就好了。就算行动无方便，郭文凯却无感觉家己和一般的人有啥物无同。尤其自细汉，爸母就甲讲，身体无方便，颠倒要比一般的人更加拍拼。一个对一般的人来讲，真紧就学会晓的厨房动作，伊嘛要开5天来练习，但连手骨拢练甲受伤啊，伊嘛袂感觉安怎。在轮椅上，我手就这个范围，然后脚也动不了，我就感觉卡在轮椅上面。但假如我下滑板，我手要怎么动都可以，脚怎么动都可以，我整个人感觉更自由。对，可能不止正常人，我感觉我比正常人更自由的一种感觉。郭文凯感觉讲，厨房运动就亲像是予伊一对自由的室啊，而且因为过去爸爸去美国做工课，伊自细汉就伫国外读册，英语安尼一路学落来，都也阁考甲满分990分。伊阁找时间去教偏乡的囡仔英语，成绩一直拢遮尔好。伊未来想要读台大法律系，也是财经系。伊拍拼的过程嘛，互建中推荐，提报总统教育奖嘛，已经通过初审。记者综合报道。那伫顶一届亚运，咱台湾伫柔道这个项目是摕到2块铜牌。伫东京奥运摕到银牌的杨永伟，伊就表示，9月份的杭州亚运，伊的目标就是金牌。柔道总会伫这个月嘛请日本的教练来咱台湾训练选手，对选手一定有帮助。虽然讲是练习，因为我对高市宪吾2个人根本是真正伫比。高市宪吾是前日本男子66公斤级的选手，2014、2015世锦赛2连霸。去年5月退役，这个月受中华民国柔道总会聘请，长期担任培训队教练。因为为讲亚运最后对手是日本的影山龙树，也甲东奥金牌固定必修，所以高市来一定会有真侪帮助。他也是东海大，也是高层直授的学弟。对，所以其实相对来说，他之前也是跟高层有对战过的。那其实他也是算非常熟悉。那我们就是有讲过说，我们可能就是很难，没错，但是他会努力，我们一起努力。他刚来，我们也在做一些的互相的一个了解，跟如何来让选手带来最好的一个在训练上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提升，这样子。伊家己2月伫巴黎公开赛，因为头记伫涂骹，互人判定是危险动作，所以互淘汰。因为为讲这种情形袂阁发生。防范就是比如说这个头已经快接近地面的时候，你要做什么样的方式能够让自己的头不要去做支撑的动作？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就是你在训练上一定要有意识。
肌耐力有提升，体力继续维持，有氧胃功这拢真重要。伊家己2018年亚运摕到铜牌，创下个人最佳成绩。亚运前上界重要就是莫受伤，伊也真自信讲家己的目标。当然就是要以金牌还是金牌为主，就是目标就是设定在那。记者综合报道。中山大学有打造全台湾头一代 AI 功能，而且100%拢是 MIT 咱台湾做的海洋专用水底无人机，会当去判断物件，亲像讲是玻璃杆仔，也是塑胶杆仔，也是畅水员，也是海龟，拢会知。透过 AI 的系统，会当来分析讲这是沙，也是石头，而且会当应用伫国防、力量甲勇士真侪所在。不过呢，这台的电池食电就较费气。不过即马嘛已经研究出唔免上花就会当充电，也是换电池的技术。看到潜水员标示出潜水员在影像中标出潜水员的那个的位置。虽然出唱水员的身份，阁会当对对方的行动一边耍一边翕。这是中山大学、成大、南大、科大这学校做伙做的全国第一台有 AI 能力的自主式水下无人机。作业时间被限制之外呢，潜水员他的这个范围除了那个水平面的广度之外，还有他这个深度也会受限。那这些限制呢，透过这个水下无人载具都可以去克服。电池装起来了后，有260公斤重，上深会当畅水到1000公尺以下。团队表示讲，自主式水下无人机突破真侪人类的极限，会当用伫污染的监控、精准渔业勇士、海洋搜救和国防等等。应用在不同的场域啦，像说在那个大范围的这个海床的地形的测绘啊，然后呢，这个海床的海底的这一个生物啊、生态的这个调查，然后还有这个水文资料的调查。自主式水下无人机会分阶段伫高雄港、安平港这外海来实测，各用克服各种海洋环境的能力，嘛会发展紧充技术，希望未来会当隔水充电，唔免阁起来，会当伫水底作业的时间阁较长。记者综合报道。早起看世界来关心传统换鱼的手术，爱甲胸坎骨也是鼻仔骨击溃。不过即马伫西班牙的巴塞隆纳一间病院，因最近是利用达文西的机器手骨来进行换鱼的手术。手术的空喙敢若8公分尔，而且患者嘛真紧就当复原。65岁的塞维耶因为是签约换今年2月伫巴塞隆纳瓦尔德西布伦大学病院接受全球头一个全机器手骨细伤口器移植手术，恢复真紧，即马已经会当轻松骑脚踏车复健。传统器移植手术需要开胸坎肌长鼻仔骨，伤口有30公分，手术后毋但较恶好，感染风险嘛悬。塞维耶接受的新手术方式是为鼻仔骨下骹软骨加腹内的芥末中央切开8公分的伤口。另外，伫胸坎开41公分的伤口存入机器手骨，由医师操作控制，切除歹去的血，再搁放关送的血。咱人的皮肤会春秋，器官会当顺利进出，无需要甲鼻仔骨击溃。经过时间5点钟就完成。Desde el momento que he sido consciente y he salido de la anestesia general por el tema de oxigenación extracorpórea y demás, para mí el dolor ha sido cero. Creemos que es una técnica que va a mejorar la calidad de vida de los pacientes, que va a mejorar el postoperatorio, que va a mejorar el dolor que tienen los pacientes. Y es una técnica que con el tiempo esperemos que se difunda a más centros. 伊是进入细伤口手术的新阶段，伤口细复原紧，痛痛指数减少。塞维耶只需要普通镇痛解热的乙酰氨酚，无需要大手术后的鸦片强烈止痛剂。主治医师看好未来会当应用到双器移植，无需要增加切口。西班牙的器官移植水准悬，卫生部统计显示，去年平均每天进行15例移植手术。公司新闻施会长编译。苹果公司伫印度头一间直营门市拜2时开幕，执行长库克有专工到位。若拜4今仔日新德里的门市嘛要开幕，这就显示苹果公司即马对印度的市场是愈来愈重视，因为印度的人口伫要变做全世界第一。伫花游社含真侪人的围绕之下，科技头人苹果执行长库克拜2是参加印度商业动定孟买的第一间苹果直营店的开幕。
刚刚吹得花的 BKC 就是望卖这间高级商业中心大楼，苹果直营店选伫这么高级的所在，就是希望印度这个有17亿人口的市场，会当互苹果全球营收规个起来。这场开幕是互真侪印度小苹果的人真期待，有的人是对前一暗的8点就开始排队，有人特别对900公里外的拉贾斯坦绑过来，就是想要做第一批入来到店内，而且佮含库克互动的人客。其中有人炸1984年的麦金塔电脑来。I am an Apple user and I've been using since the launch of 1984. As you can see, this is the original Mac SE 1984 model, and I'm very proud that this Apple shop is opening here in India. Finally, it has come here. So it's a very proud moment for all the Apple fans. 印度智慧型手机的用户有6亿，敢若是中国是排全球第2，目前是以 Android 用户为主。中国的小米、OPPO 这手机啊，市占率是66%，三星是19%，苹果敢若占4%尔。苹果伫过去几年都对印度的市场真有兴趣，亲像2020年就先伫印度推出网络店，但因为进前爱先伫当地采购30%原物料的投资限制，和 COVID-19 疫情的关系，一直无法度伫当地开直营店，一直到最近几年放宽规定，疫情嘛等好了后，拜2才正式开幕。苹果除了介意印度正大的市场，嘛希望讲会当扩大伫印度的供应链，变做中国代工的代替选项。第2间店所在地下礼拜4伫新德里开幕，看起来印度会继续销苹果。公司新闻张如平编译。欧洲议会18通过有史以来上大的气候政策改革案，按算2030年进前，欧洲的碳排要比2005年减少62%。工厂嘛未阁有免费的碳权，高碳排的进口货嘛爱防扣碳税。欧洲议会18通过一项更加有企图心的改革案，未来执行更加严格的气候政策，大幅度来提悬欧盟碳市场的减碳目标。在2030年进前，碳排放必须比2005年减少62%。如果未来在欧洲污染环境的代价更加悬。We will be the world's first climate neutral continent. And the deals on the reform of the emissions trading system, the carbon border adjustment mechanism, and the social climate fund are all central and complementary in keeping the European Green Deal on track. 欧洲碳市场要求发电厂加工厂这个污染的产业必须要买碳排放许可，才可度增加污染的排放量。这样做法，2005年到即阵成功减少工厂碳排放43%，严格原无达到欧盟更高企图心的减碳目标。去年欧盟国家甲议会达成协议，同意采取随项新的做法。这阵改革案伫议会通过，2034年了后，工厂会失去免费碳权。明年开始，准备排放也纳入碳市场。高碳排放进口项目，亲像钢铁、阿门土、铝、肥料、电子甲氢，2026年起会被扣真悬的碳费。It will also put a price for non-EU producers, providing a level playing field so that we will not leave our industry at a disadvantage vis-à-vis their external competitors. They will also need to pay for their emissions if their products are to be sold in Europe. 欧盟会对汽车甲建筑的燃料碳排放实施新的欧盟碳市场，并且动用大票大约2.8兆的欧盟资金来补贴受到影响的消费者。这生活愿等待欧盟各国来进行最后许可，有国也需要用几礼拜时间。不过由市场有机的有改革，欧盟碳权的计数这几年已经大起，为欧盟创造几10亿欧元的资金来投资气候的做法。公视新闻杨干编译。世界。要健康就爱运动，若要运动就爱有伴。伫澳洲南部的塔斯马尼亚有一个慢跑俱乐部，一开始只有8个人小少同齐咧慢跑，也毋过即马愈走愈大阵，这个俱乐部已经有500个成员。全好势啊，准备要出发，也有人看到来参加这1礼拜1的慢跑活动。Andy, welcome along. Tonight we are doing the Domain Run. 这个伫澳洲东南部塔斯马尼亚首府荷巴特的慢跑俱乐部，每礼拜4固定办慢跑活动，也无到3年，已经自原本的8个人，到即马已经超过500人。Our first run was in October 2020. We had around 8 people, mainly from the hospital, which was a hospital crew, and that initial 8 people has grown into
what you can see here, which is upwards of 80, 90, 100 people. 这个俱乐部会这么受欢迎，主要就是慢跑的方式正自由无压力。慢跑完了，大家做伙坐来开讲，是正健康的交友平台。There's simply no judgment. Everyone runs at their own pace. It's just so nice to have like a ready-made group of people that you can just catch up with, do a bit of exercise, have a drink. Just meeting really nice, genuine people. 俱乐部的成员每个不经历过一段人生的低调，有一边在社群顶发现这个慢跑俱乐部，就决定要参加，用慢跑重新调整家己的人生。I went from coming to my first run in, I think it was December 2021, to running my first half marathon in September 2022. 俱乐部每礼拜不管是靠风透雨，拢会慢跑，而且欢迎新的朋友参加。创办人安迪讲，逐礼拜伫慢跑的时阵，看到一寡老朋友，心情就真好，也希望这个大家庭会让这个荷巴特继续慢慢走落去。公司新闻金焕庆编辑。当再来关心今仔日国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3度，上悬有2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23度，上悬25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3度，上悬是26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29度；外岛19度至25度。感谢乡亲收看，将亲平安顺心，明仔载起9点，咱再会。